雷火风台虽然已经离台，但是外围环流恐惊会带来豪雨，家己沿海鹅笼烦恼鹅棚受损，大多数拢已经抢修，并且有200外座的铺排式鹅棚入港避风。保利上港今仔日进行客轮出港的管制，到暗时8点了后，再看海上的状况进行调整。嘉义区议会表示，今年蚵仔养殖状况并无预期的肥大，致使真侪蚵笼拢也未采收。昨半暝有一寡蚵笼冒险出海抢收，后来大多数烦恼危险已经不再出海。刷新蚵笼讲，铺排式的蚵棚无企业权执照，无法度申请灾害损失。若是拄着风台来袭，只会当祈祷风台造成的损害莫伤大。虽然蚵仔生长的状况普通，但是为着减少损失，真港都已经采收。现在只希望风台莫拍害蚵棚。咱中央气象局发布最近有3个风台伫咱台湾附近遮因为咱即阵拄当对咱蚵仔咧采收即个丰收的季节因为咱蚵仔上惊即个风啦风会造成咱即个蚵棚拍害去造成咱即个蚵仔收成会损害即段期间呢。希望讲，若即个蚵仔若到办的会当采收的咱即个蚵民尽量即个伫即个风台未来进前会当即个进行采收。另外就是讲你若无法度采收的伫固定上会当固定好势。嘛，呼吁咱蚵民伫海上，因为即几天的风雨较大，在作业的时阵特别注意自身的这个行船的这个安全。嘉义气象站表示，虽然莲花风台路径往西远离，未带来西南气流，但是嘉义地区今仔日由于受到伊的外围环流影响，外海风雨伫6、7级，阵风高达9级，无适合出海作业。最新新闻，钟乃新报道电采访报道。